天南的大家好，我是马尼铁开拉萨南达，我的师父尼西亚南达大师呢是印度教神湿婆神的转世，是在沙凡达。今天大师在开示的时候跟我们讲的是，之前呢在准备马哈萨达希沃哈姆这个大型项目之前他的一个开示，在这个开示中呢他揭示了这个大型的灵性的项目中呢他会用到的一些神奇的灵修的这个工具，比如说奥舍达。今天讲的很重要的就是这个仙丹，他呢是就是证悟圆满的大师用一些祭祀的活动，在这个草药中呢里面注入了自己证悟圆满的思绪 thought current， 然后呢我们作为徒弟使用的时候就可以直接被植入他的这个证悟圆满的这个强有力的认知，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强大的一种解读或者提升意识的一种吠陀的一种方式，就是用奥舍达。然后呢我也在想，为什么大师在现在这段时间来播放这个开示呢，和我们现在有什么样的连接我觉得第一呢可能是让我们重新的意识到自己的吠陀文化的正圆满的文明和传统有多么的丰富甚至包括这种让我们觉得不可思议的这种提升意识的方式呢，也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传统，也不能说简单，但是它是一个非常的就是一个传统了，师父是会做奥舍达给自己的信众和徒弟使用的。然后再有呢就是我们知道自己的身体的解读有多么的重要，就大师也在开示中讲你的身体完全的干净，你在这儿即便是每天在脸书上待着我都能让你显化超能力。事实上就是这样的，就是有很多同修在问我显化超能力有什么感觉，或者我应该怎么样才能显化像你们那么好。那非常简单，其实点化都是一样的当然你要得到最终极的点化还是要来上大师的大课，这个如果今后有安排我们一定会第一时间在群里跟大家公布，但是你要做到就是保持自己身体的干净要吃有机的素食，不要再吃荤食了，然后让自己不停地解毒做瑜伽吃Haritaki 柯子粉等等这些水也要干净，要使用的水啊和牙膏里面都不要有氟不然它会让你的第三只眼钙化，所以等等的这些，还有空气也要干净，所以等等这些看似非常的琐碎的细节呢，事实上是你证悟圆满包括显化第三只眼超能力的必须要做到的基本条件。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听大师的这个不停的指点了，就是我们的饮食啊，我们生活是其实是最重要的，不是你冥想啊，不是你怎么样那些，是这些是我们能走向正圆满的基础，就是你身体干净这样。所以希望还没有开始吃素还没有开始注意自己的饮食健康的这些朋友，安全的这些朋友呢，一定要让自己开始有改变，不管你要不要显化强大的超能力或者怎样，至少呢你的身体干净了，你的内心就能平静很多，你的这个心中的这个挣扎啊、对白啊、痛苦啊、焦虑啊，甚至是抑郁无聊所有这些情绪都会变少的，自然而然的你的现实的人际关系啊财富啊你卡点的这些就会自然而然有改变。所以这是我们为什么这么强烈的宣传让大家吃好的原因，身体要干净的原因呢，就是你有99%的问题，其实这点解决了，你的人生的大的问题都不会再有了。再继续做圆满，这些把你的内心的垃圾也清理，这样呢，我们的人生就无忧无虑了。其实这就是走向圆满的这样的一个，其实没有那么复杂的。好的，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Nityananda》。